台东县议会第十九届第十九次临时会实施后上午开议，将进行县府议案及台东县中等以下学校及幼儿园办理学生团体保险自治条例审查工作。同时，在议员林威智提出的临时动议当中，还会增加焚化炉考察行程，希望进一步了解焚化炉在试烧阶段的情形。好，我们开始开会。台东县议会第十九届第十九次的临时会，十四号上午九点准时开议。今天是三月十四号，这一次的临时会是从三月十四号到十八号。今天有议变会，首先是报告开幕典礼，主席报告讨论议事日程跟各三读会议案的第一读会。明天是下乡考察，我们的地点是在立达。十六号到17号是审查议案，18号是审查议案临时动议跟闭会以上。我们春节之后第一次召开临时会哈，那非常感谢我们在春节期间还有228连假的这段期间台东涌入了非常多的人潮，那非常感谢我们这个在这个连假的时候坚守岗位的，不管是警消也好，卫生局的人员、环保局的人员谢谢你们坚守岗位哦，让台东继续保持一个非常安全的一个环境。我这次县政府有32件的这个垫付案，那另外我们也安排了到绿岛来做一个下乡的考察，因为观光旺季即将来临，那绿岛有非常多的建设需要我们来协助跟关心，所以特别安排了这样子的一个觐见考察。那另外我们16、17两天会来审查提案，18号会审查议员的提案哦。大家踊跃来开会。本次的临时会主要将审查县府提出的各项议案，其中还有台东县中等以下学校及幼儿园办理学生团体保险自治条例。此外，为了让更多议员及民众了解焚化炉的运作情形，林威智也特别提出临时动议，建议议事组安排焚化炉的考察行程。在试烧的过程当中，仍然有一些疑虑，让大丰地区的民众不管是在这个空污的排放，或者是在设备的噪音的部分哦，都让居民甚至环团特别的关注。本席建议，这样的这个在下个月，他准备双炉营运哦，应该把这一次的我们所谓的考察的部分加入哦，这个项目加入我们台东县焚化炉，它的设备优化的部分。可以提出给我们县议员，大家过去做这个做交流哦。那以上请大会裁示，谢谢。那首先我也需要议员同仁来注意啦哈。那个位置体变更议程的部分，可能星期三下午我们增加一个焚化炉的行程，是不是？同仁注意。好，请放下，谢谢。那我们就变更议程为星期三下午。来参观焚化炉的这个试运转状况，那请医师组这边来做联系。为期5天的临时会将在各项议案审查之后，本周五进行闭会。记者潘俊伟台中市报道。